在高雄发生了这起警匪对峙的场面。原来这个通缉犯就是刚刚为你提到的，他呢跟警方竟然上演了飞车追逐。后来呢，警察呢想办法让他困在车阵当中，但是呢，这个男子竟然呢举枪威胁警察说呢他要自尽，要警方不要靠近他。警匪历经了2个小时又13分钟的僵持跟谈判，最后他还是选择在车内举枪自尽，立刻被送医急救。 车内传出枪响，荷枪实弹的员警冲上前，先敲破车窗。便利小组成员手持盾牌查看嫌犯的状况。这时候，嫌犯已经朝自己的太阳穴开枪，警方立刻将他拖出急救。 嫌犯的头上包着一大块纱布，立刻被送医。这一起警匪对峙的案件发生在15号晚上8点多。驾驶白色轿车的陈姓男子在高雄小港区逆向闯红灯，被员警拦下。没想到他竟然加速逃逸，员警在后面苦苦追赶，并且连开了好几枪。 最后，这一辆车子在高凤以及过皮路口停了下来，但突然间，陈姓男子跑到后座，拿枪抵住自己的太阳穴，企图逼退警方。他是先拿一把抵住自己的太阳穴，另外一手再装填子弹，然后再上到另外一把手枪，再用脚夹着上膛。警匪双方在现场对峙，警方尝试跟歹徒谈判，但还是无功而返。最后在晚上10点30分左右，警方开始进行攻坚。 受伤的陈姓男子被送到医院急救。根据警方表示，这一名陈姓男子去年5月因为伤害罪遭到通缉，但因为他不想坐牢才会拒捕。不过这一场突如其来的对峙场面，也让附近的民众历经了一个惊心动魄的夜晚。记者谢佳颖、叶宏、吴志宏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